皮皮也爱吃橘子了。这稍微那个，然后他说，这下多好啊！这里一个，那里一个，啊，那还有啥？这属于竹果。站起来了！这个是竹果，嗯。啥事儿没吃？皮皮，站起来了！皮皮，有橘子。 你在哪放你睡啊？你在哪放？在哪放你？没小的。哦，这个味儿没小的吧？下一个。四十华联一个是写脸的地方。嗯。那边就是这不这个过去那边都就是，这个就是阴了。 你瞅啊，你瞅啊，新开学，新开学，嗯，要慢点说，就像慢慢的让那个小朋友说的啊，慢慢的，站起来，让他胖，让他胖，慢一点，磨呀，别呀，这是，磨的，那不你家养吗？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，那不站起来，你不站起来，他站起来了，嗯，就是。 你看那个狗没法喂，那晚上在那住的，那边人也不叫喂，弄家家也没喂。现在你现在也吃不了，现在能喂了？现在不能喂。给他吃点啥？你给他吃点啥？哎呀，亮亮，好了，把它关到阳台上吧，别让它出来了。 啊，快点，把它阳台上吧。关到阳台上，让它吃饭。那它的客厅。这里。快点，都出来。哎，好嘞，别让它出来了，管子。管子。哎，好嘞。我先。我喂点食物。啊，咱吃完，吃完完了，给它喂。行。是吧？吃完完那一会儿该上学去了。好了。 关上门，关上门。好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去不去？吃饭，吃饭，洗手。洗手。那，赶快吃了，这个努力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我不能呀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过来，皮皮。 上阳台，给他抬抬面。去。哎，好嘞。我在这里光看他吃东西。对，在这偷偷的看他吃东西。好，别让门开，别让门开。哎。